各位弟兄姐妹们，在江陵期期间，你可能是怀着欢欣喜乐的心情，在期待及准备圣诞节这个日子的来临，但也可能在你生活的日子里正满怀着忧伤和痛苦，被生活里的许多重担折磨着，并不因为圣诞节的到来而丝毫减轻每天日子里的重担。然而，不论你的生活是处在喜乐中或是忧苦中，神父可以肯定的一件事是，那就是耶稣的来临是为你，也是为我，为我们每一个人而来的。天主子耶稣降生成人，为的是能完全地和我们一起喜乐，一起受苦，一起死亡，好让我们能在他那里找到一个完完全全的人类同胞。我们的每样软弱、痛苦和试探，他都为我们尝过。而因为耶稣是天主，所以他没有罪，也因此他能够彻底地经验到我们人类有罪以及破碎的生命境况。这就如同一个人从干净的环境中一下子进入到脏污的环境中时，他对脏污的敏感度一定比久居脏乱环境的人更加尖锐，以至于我们可以说，耶稣认识我们，比我们对自己的认识更多；耶稣爱护我们，比我们对自己的爱护更深。从来就没有一个人能够像耶稣那样彻底地与我们同在，使我们深深觉得我们的忧苦被了解了，我们的痛苦被他那无限的爱情抚慰了。因为耶稣真的把自己完完全全给了我们，而没有为自己保留什么。当我们在弥撒当中领圣体圣血的时候，我们更是能体验到耶稣他那舍己的爱，就如同食物和饮料如何与我们的身体紧密结合，耶稣也要这样与我们的生命合而为一。他不为自己保留一丁点什么，连最后一滴血也任由我们吃喝下去。没错，弟兄姐妹们，天主对我们的爱情方式不是要求我们改变我们的生命境况以达到更高的层次未能够接近他，不是的，相反的，他的方式是他自己屈尊就卑，与人的形态来接近我们，甚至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让我们借着吃喝而能够与他合而为一。于是乎，人的形体乃成了天主的居所和殿堂。不只是如此，他甚至承担了我们的命运，并满怀着爱来陪伴我们。是啊，天主对我们的爱情真是令人赞叹。而也只有在如此的爱情光照下，我们才能够真正体悟天主子降生成人的奥秘。而也唯有活在天主如此的爱情当中，我们才能够真正活出圣诞节的奥秘来。因此，弟兄姐妹们，在此时此刻，不论你人现在身在何处，或是在我们讲道的现场，或是在收音机旁，亦或是在网路旁，或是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里，也不论你现在的心情如何，是正在延续江陵期
那因盼望而充满喜乐的心情，亦或是能现在那因生活的重担而忧伤的心情力。总之，不管你的处境如何，我们的心都紧紧地连在一起，一起庆祝这个即时是人间最绝美的书写，也没有办法用笔墨来形容的伟大日子。这是一个就算用尽我们所有的言语，也没有办法道尽我们的感恩的伟大日子。因为在这个日子里，天主赏给了我们一项礼物，这项礼物就是他自己的儿子耶稣基督。今天他降临人间，居住在我们中间。天主如此行动的目的，就是如同天主教教理里面所说的，为了我们人类，并为了我们的得救而从天降下。这圣言成的血肉，乃是为拯救我们，使我们与天主和好啊。弟兄姐妹们，这个伟大的日子召唤我们用平安，以喜乐来欢迎及庆祝耶稣的降生。因此，如果你是怀着喜乐的心情在等待主耶稣，那么我相信你现在一定是以双倍的喜乐之情正在迎接主耶稣。然而，我们周遭能有许多的人，甚至可能包括我们自己，正被生活的重担轻压得没办法喜乐，我们的精神被重担折磨得没办法平安。因此，你可能会问，你可能会怀疑，一个充满平安喜乐的圣诞节跟我有什么关系？那么，神父建议你不妨再次打开路加福音，让心灵随着福音的叙述而把你的目光聚焦，并且注视着马槽里的婴孩耶稣，以及围绕着这小婴孩的其他人物。那么你便会开始领略到，原来不仅有关系，而且有着细针密缝的紧密关系。因为有一个婴孩正是为这个破碎的世界诞生了。因此以赛亚先知所说的漆黑之地的人们身上，也就是指所有正受贫苦、孤苦、病苦、压迫、折磨等等等等的痛苦的人们身上，就要因着基督真光的照耀而显示出圣诞节的精神和奥秘来。这一个在旧约中能在以赛亚先知口中预言着的这一道号光，在基督身上终于实现了。而路加福音就直接称耶稣是普照美人的真光。现在我们就让这道真光来指引我们，好让我们能够紧随着路加福音的脚步，来到耶稣降生的马槽，一起探入圣诞节奥秘的究竟，并且领受这奥秘所带来的恩宠。在每一年的圣诞子夜弥撒里，圣使路加总会向我们叙述第一次圣诞节的发生情况。而当你在聆听这篇福音时，我想你一定已经注意到了一件事，那就是在福音中出现的每一个人物，这些人物听在我们的耳朵里，映现在我们的心灵中时，
我们总是可以感受到好深的平安。因为马槽里的每一个人物似乎都是如此的平安，如此的喜乐。为什么？因为他们的心灵都欢悦于救主的诞生啊。然后你想一想，这些人的生活都生活无忧吗？他们生活里真的都没有痛苦，都没有不安吗？不是的。事实上，透过路加福音，我们在马槽里相遇的所有的这些人物，每一个人都有他们各自的困难、烦恼和痛苦。而这第一个圣诞夜晚，也不是我们所已经习惯了的充满平安和喜乐的平安夜。当时若瑟和已经怀了身孕而且随时准备待产的妻子玛利亚，他们必须行走大概90英里的艰辛路程，从加里勒亚到白嫩去登记户口。因为当时的罗马皇帝奥古斯都颁布了一道谕令，规定所有属罗马帝国城下的百姓都得回自己的本乡去登记户口，规定所有罗马帝国的这些百姓们做这件事是每14年就得做的大事。他的目的就是为了便于苛征重税。这一对贫贱夫妻克服了旅途中种种的不便，风尘仆仆地到了白嫩城，但却找不到安身之处。因为喧闹滚滚的回乡人潮早已经挤满了白嫩城，被拒绝的若瑟只好带着即将生产的妻子暂时安身在马槽里。这真是无法用人的理智去理解的大奥秘。创造宇宙万事万物的造物主竟然舍弃皇宫，而选择了马槽作为自己降生的地点。这马槽也不是我们已经习惯了的在教堂里布置的美轮美奂、温馨可爱的马槽。真正的马槽是一个又湿又冷又脏又臭的地方。而不用怀疑，这就是天主子选择作为自己降生的地方。我们现在再来看看那些最先从天使那里领受了这天大喜讯的人，他们的生命境况又是如何呢？以我们人的价值观来说，这么重要的好消息当然要最先向重要的人物或是有权有势的人宣报啊。然而天主却是召叫了当时代最受人瞧不起的牧羊人，他们是被社会所遗弃的一群人，他们以田野为家，处处受人欺负、压迫、拒绝。是的，他们之所以被召叫，并不是因为他们有什么可以奉献给小耶稣，他们之所以被选上，正是因为他们一无所有。看哪，弟兄姐妹们，耶稣就在这十分困苦的情况下，在一群微小和受压迫的人物当中降生成人。而耶稣就是用了这样的方式向我们显明了天主对我们的爱情。他不仅降生与我们一起成为人，更是降至最卑下、最贫穷的地步，要真正用我们的心去感受、去了解
耶稣为何如此这般的降生成人的行动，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我们可能不介意去帮助关怀卑下的人或贫穷的人，但是要我们自己降至最卑下、最贫穷的地步，跟卑下的人一样卑下，跟贫穷的人一样贫穷，是我们绝对不想干的事。因为我们整个人每分每秒都在抗拒卑下，拒绝贫穷。可是不用怀疑，这却是耶稣选择让人认识天主的爱的方式。耶稣降生成人，选择了贫穷卑下的道路，弟兄姐妹们，他却是为了要让我们从这道路中去获得尊贵丰富的生命。而天主就是生命，以天主教教理当中的话来说，就是要使我们成为有份于天主性体的人。我们的理智一般不容易接受贫穷卑下的道路，因为这与我们世俗所习以为常的价值观相互抵触。然而耶稣他自己却是毫不怀疑地选择了这一条道路。在他结束了旷野40天禁食之后，他召唤第一批跟随他的门徒时，他就已经在山中圣训里坚定不移地为跟随他的人启示了这条道路。耶稣这样教导说，神贫的人是有福的，因为天国是他们的；哀痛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受安慰；温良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承受土地；饥渴慕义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得饱玉；怜悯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受怜悯；心里纯洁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看见天主；缔造和平的人是有福的，因为他们要成为天主的子女；为义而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因为天国是他们的。是的，耶稣不止一言以行，为我们跟随他的人指出这条获得更丰富生命的道路。今天借着他的降生奥迹，更是为我们指出了，当我们行在这条通往丰富生命的道路，因遇到困难阻碍而感到害怕的时候，如何可以不必害怕，而拥有那属天的平安以及属天的喜乐。按照路加福音的记载，当上主的荣光四面照射那些正在守夜看守羊群的牧人的时候，他们好害怕，好害怕。天使就向他们说，不要害怕，看，我给你们报告一个为全民族的大喜讯，今天在大卫城中为你们诞生了一位救世者，他就是主墨西亚。刚刚你们都听到了，不要害怕，不要害怕。我们凭什么可以不再害怕？是口袋里有足够的钱吗？是家里有足够且舒适的房间吗？是家中仓库里面有足够的日用品吗？是冰箱中有足够的食粮吗？是衣服柜里挂满了漂亮的衣服吗？还是拥有名车？还是拥有最高科技的3C产品？
还是拥有高薪？是考上了最理想的学校吗？是银行存有足够的钱可以自由使用运用吗？还是家里书架上有足够的书？还是拥有越来越响亮的名声？还是有足够的健康？弟兄姐妹们，我们都心知肚明，即使这些缺乏都满足了，我们的生命还是会害怕。事实上，在今天天使向牧人的宣告中，就已经以一种非常坚定的语气为我们回答了这个问题：如何不要害怕？天使说：“不要害怕，看，我给你们报告一个为全民族的大喜讯，今天在达维城中为你们诞生了一位救世者，他是主墨西亚。”原来不必害怕的答案，不必害怕的秘诀，就是拥有主墨西亚耶稣基督啊。是的，一个拥有主耶稣的家或团体，那是一个我们可以用在天主内的方式去想、去说以及去行动的处所，而不是以充满恐惧的世界的方式去想、去说以及去行动的地方。一个家或团体的生命是如此，我们个人的内在生命也是如此。过去我常到大陆去拜访一些团体，在那里讲课、讲毕竟，但常常会感受到他们怀有一种从外面而来的莫名压力，这些莫名压力也总会为我，也为他们带来揪心的不安。后来，这些团体的某些成员有机会到宗教自由的其他国家，我总以为这些外来的不安和恐惧已经远离了他们，所以他们大可以不必为信仰的迫害再探头缩尾了。然而，令我惊讶的事实，他们的恐惧还是在，而且可能更加害怕，因为过去的恐惧是从外面来的，可是成员们却能够彼此同心合意，共同去承担那个压力。但是现在，从外而来的压力已经没有了，成员却彼此转而成为彼此的压力。换句话说，现在的恐惧不是从外而来，却是来自团体成员彼此让对方害怕。这样的经验转换让他们深深的体会到，真的外来的恐惧不算什么，我们彼此之间让彼此害怕才是真的折磨人啊。是的，弟兄姐妹们，我们是要活在耶稣的平安中，或是要活在恐惧的世界里，就要看我们拥有的家或所拥有的生命是一个怎样的家，是一个怎样的生命。如果这个家或是生命是我们自己在做主，甚至没有耶稣，那么我们就很容易产生害怕。但是如果我们的生命让耶稣做主，让耶稣做我们的一家之主，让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道路、真理和生命，那么耶稣他那爱的呼声就会不断地召唤我们，不必害怕。
来跟随我去传扬福音，天国临近了，来吧，在我父的家里有许多住处，来吧，进入那从创世之初就为你准备好的天国吧。不要害怕，弟兄姐妹们，这也是耶稣在步行海面时对害怕的门徒们所说的一句话。不要害怕，这同时也是天使加波向圣母玛利亚宣报他将因圣神受孕时所说的一句话。不要害怕，这句话也是天使向那些去探视耶稣坟墓的绝望妇女们所说的话。不要害怕，这句抚慰人心的话也是我们在生命中感到不安及痛苦时耶稣所要向我们说的话。是我不必害怕，害怕不属于天主，我是爱的天主，一个邀请你去领受接受那只有神凭的人，哀痛的人，温良的人，饥渴慕义的人，怜悯人的人，心里洁净的人，缔造和平的人，为义而受迫害的人，才能够拥有的喜悦、平安和福乐的天主啊。就让你的恐惧害怕随风飘逝吧。看啊，弟兄姐妹们，在耶稣诞生的日子里，那原本代表着贫穷、痛苦、被拒绝、被遗弃、被迫害的马槽，因着耶稣的诞生，竟然成了世世代代喜悦、平安和福乐的源头。在等待圣诞节来临的这一段日子里，你可能用了一年当中最温馨的话语，写下了最深挚的祝福，借着圣诞卡片，借着简讯，借着 email， 而把这平安与喜乐传送给朋友们。而天主也给了我们每一个人寄的圣诞卡片，给了我们每一个人一则简讯，给我们每一个人寄了 email， 而他的方式是以自己的圣言降生成人，并以一生的生活向我们彰显了天主的大爱。天主的圣言实现了天主的许诺，但愿我们说出写下的温馨话语和深挚的祝福不是空口白话，但愿这些说出的话语和表达的祝福都能够先在我们自己的生活中去实现、去行动。就让我们走向一位跟我有纷争的弟兄姐妹，并与他修和吧，或是努力在生活当中去缔造和平吧，或是去关心和帮助那些贫苦、受压迫、被遗弃、被拒绝以及不自由的人吧，或是多关怀鼓励年轻人吧，或是多向我们的近人敞开心怀，在我们的心怀里为他们预留一个空间吧，或是善待陌生人吧，或是以感恩的心对待我们周遭的人事物吧，或是在贫穷、痛苦、受压迫中对天主仍然满怀信心和希望，并拥有世人夺之不去的喜乐和平安吧。如此，弟兄姐妹们，圣诞节就不只会是日历上的一个日子而已，圣诞节的奥秘将会飘扬在我们每一个日子里。弟兄姐妹们，圣诞快乐，
阿们。